委員會條例和香港法例第86章成立的調查委員會，去調查紅磡月台的短筋問題，以及是委任前終審的非常法官夏靜文先生呢，是出任這個調查委員會的主席。我是對於這個委任和對於特首呢是順應民意去成立調查委員會呢，是表示歡迎的。相信呢，這個調查委員會是具有傳召的權力的，作出調查呢是可以更加有效率，和是更加容易去做到希望改善到的結果。行政長官呢，今次的調查他強調呢是會檢討港鐵的監管機制和政府規管工程的機制的，去保障工程的安全。我覺得這個是非常重要的，因為今次如果是有埋檢討港鐵在監管工程和政府規管工程的這個機制呢，是有助於日後在監管工程上面無論是這個工程又或者其他工程呢，都是有幫助的。對於香港日後的工程呢，在規管上面亦都相信會有更好的作用。對於這件事呢，市民是非常關注，我們期望呢這個調查委員會能夠盡快開展它的工作，令到有關的事件呢是水落石出的。由於這個調查委員會呢，它是去調查紅磡的事件，但是呢它會檢討港鐵的規管工程和政府在規管工程上面的機制的，我相信呢有關的檢討呢亦都會觸及所有在政府的公務工程和港鐵的工程的，所以我亦都相信這個範圍呢已經是觸及了所有港鐵和政府的規管的工程，我亦都覺得它那個廣度和深度呢都是可以在當中有發揮的機會，所以我亦都希望呢客觀如果是上任之後能夠是就住它調查的範圍和調查的內容呢是進行一個梳理，盡快是開展它的工作。我會尊重翻下官佢嘅工作安排嘅，因為佢跟住落嚟咧，佢去排佢嘅議程啦，去排佢開展嘅方法同埋目標咧，咁亦都係即係通常都係由主席佢去制定。咁我亦都希望咧，即係可以不時有啲消息俾社會知道，俾市民放心咧，係一件非常之重要嘅事。而半年咧，亦都係一個合適嘅時間啦。咁我哋都希望可以係越快越好，盡快向社會交代，亦都即係相信佢有傳召權咧，有關嘅人士係需要配合嘅。咁若果冇傳召權咧，有啲人可以唔合作咧，咁就其實係未必好嘅喺呢件事上面。好，唔該曬。